终结蚊子。圣诞节，圣诞老公公从烟囱下来放礼物。小美很高兴，打开礼物盒，一大群粉蚊子飞了出来。小美哇哇大叫：“啊，有蚊子，有蚊子！”圣诞老公公，我告诉你，我打开盒子，可是跑出来好多蚊子哦，赶快来救我！喂，是小美吗？啊，怎么会这样？好，我马上来。圣诞老公公接到电话，拿着电蚊拍回来，和小美展开灭蚊大战。看我的厉害！寻到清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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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睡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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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睡觉。圣诞老公公念着咒语，终于成功消灭蚊子，化解了这一场灾难。后来，小美做了一个蚊子造型的大蛋糕，请圣诞老公公吃。圣诞老公公看到蛋糕，大吃一惊。哎呀，怎么又是蚊子？